练点，卸货。你看，那你踩到这儿了，好了，啊，好了，慢点啊，再卸。好嘞，非常棒，来打个转向，示范一下，能，前进档。好家伙，这么轻啊档，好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哪个是停啊？哪个是停啊？不是不让车走了，我一关把镜头蹦走了，哪个是停啊？那你顶底下那是停。对，这个是急停，嘎一下子不走了。好了，等我们去铲沙子看看效果行吗？走。